但是我们乳癌的病人呢，是不是也应该考虑用精准医疗呢？基本上有几个时机点可能要比较可以讨论。首先，我们乳癌病人怎么做精准医疗呢？基本上我们会把生物的检体，包括你肿瘤组织的检体或血液的检体，送到这个所谓的次世代基因分析的机器。那经过这一系列分析，它会有一些很多的生物的资讯，经过生物资讯的资料库跟大数据的比对，会去找到一些特定的一些基因的突变所需可以给予的药物，这时候就可以给予一些基因你需要的药物，这就是乳癌精准医疗的一个流程。所以当你的乳癌的治疗需要靠基因检测来决定你后续的治疗方案的时候，你可能就要考虑精准医疗。比如说乳癌的病人就要测HER2的基因，但是有些乳癌的病人呢，可能他乳癌发现得很早，淋巴结没有扩散，荷尔蒙受体也是属于阳性的，这种病人就会遇到一个问题，手术之后到底要化疗加荷尔蒙治疗还是只是荷尔蒙治疗？所以的时候如果你可以去做基因的分析，比如说21个基因、70个基因、50个基因，这时候就去看你的乳癌症复发风险，而且会看说你对化学治疗 的帮助性有多大，不用化学治疗对你的帮助性会变成多少，只用荷尔蒙治疗大概有多少的帮助。这时候呢，假设如果你的情况下只需要荷尔蒙治疗，你就可以减少什么，减少打化疗时间，毕竟我刚刚讲过打麻将还是比打化疗舒服多了、哦、另外呢，有一些病人呢，在你常规治疗你已经给他很多的治疗方式，都是很标准的治疗方式，都没有效果，而且有抗药性的产生，这时候你可能要考虑说，比如说肺癌的病人要用乳癌的病人要用肺癌的药物，这时候你好像这样又会有点怕怕了，这时候你可以考虑说精准医疗，看看你是不是有非这些常规标靶药物可以作用的基因。那我们讲一个例子，这个病人呢是一个56岁女性，在2013年开刀，那时候开出来是三阴性的乳癌，这时候乳癌只有第一期，因为某种原因就不做后续的化疗跟电疗，当时候是做乳房保留手术，不到两年基本上就复发了，复发以后呢还是有一些个人的因素也没有继续治疗，一直到去年的十月才开始治疗，因为乳癌实在长得太大，整个胸部上面都是肿瘤，当时呢就在某个医学中心做了化学治疗，这个化学治疗就是太平洋紫杉醇加上铂金顺铂，治疗了大概半年，病人其实觉得这肿瘤并没有比较缩小，那时候他就来找我们，这时候呢我们就给他做个切片，确实跟他四年多前的乳癌一样是三阴性乳癌，好，是一个非常阴险三次的乳癌，好，这个三阴性的乳癌，而且做一个正子，运气非常好，乳癌的复发只有在这个右边的乳房的地方，基本上没有扩散到其他地方，感觉起来非常好。这时候呢我们到底要怎么治疗？这时候呢我们乳癌治疗界当中有一些三阴性乳癌，它的恶性度比较高，我们叫做高恶性乳癌，这些高恶性乳癌来讲，我们的老师都教我们说，在这个高恶性乳癌的病人来讲，你要用化学治疗搭配这个抗血管新生的标靶药物癌斯汀，所以我们就决定给他用了太平洋紫杉醇加上顺铂，就是原来用的化疗药加上这个癌斯汀，同时病人要可以顺序呢去做所谓的精准医疗分析，在等精准医疗分析的报告期间，他大概打了三次这样治疗，结果治疗成绩其实是肿瘤并没有明显的缩小，并没有明显缩小。当这个没有明显缩小的报告一出来以后呢，其实我们就都收到了一个基因检测精准医疗的报告。精准医疗报告告诉我们有 CDK4 的突变。大概如果刚才那一堂没有打瞌睡的话，刚才讲那个细胞周期的抑制剂是什么 ？CDK4 的抑制剂。好、哦，他建议的用药就是刚才讲的细胞周期的抑制剂，叫 CDK4 的抑制剂。大家这样听有没有觉得很混乱？他明明是三阴性乳癌，可是刚才讲的那是荷尔蒙受体阳性的乳癌。CDK4 的抑制剂应该用在荷尔蒙受体阳性的乳癌，怎么会是在三阴性乳癌报告当中会有建议用这个药？所以基本上，这位女士是三阴性乳癌，她不是荷尔蒙受体的乳癌。基本上，你要用一个三阴性乳癌的病人用一个荷尔蒙受体阳性乳癌的标靶药，你觉得你会接受吗？你一定会觉得这个报告怎么讲，有点胡乱，好、哦、胡乱。你说很神，好像不太准，好、哦，这好像是什么？就好像是空心菜跟我们的蔡总统绝对是不一样的意思，好、哦，绝对是不一样的意思，好、哦，好。那时候呢，这个报告其实蛮令人困惑，怎么办？这时候呢，还好。遇到一个热血的医师，在上面演讲，这位医师就帮他去找资料，花了两个多礼拜的时间，没什么睡觉的时间，眼睛黑眼圈一两个礼拜，发现到有一件事情，太平洋紫杉醇治疗三阴性乳癌，刚开始治疗效果会不错，乳癌的细胞会缩小，会减少，但是在继续使用以后呢，这个时候呢，乳癌细胞三阴性乳癌是一个乳癌很容易对化疗有敏感性，但是很容易就有抗药性，这时候呢，很有一些乳癌的三阴性乳癌会开始突变。产生一些抗药性，这些抗药性呢就是 CDK4 就有基因的突变，这时候呢这乳癌细胞就长角出来了，当它一长角出来以后呢，它对化疗的反应就不好，就越打呢肿瘤就越大，就越来越多，虽然你这样后来给它加了所谓的标靶药物
抗血管新生标靶药，赶快好过就卖，因为它一样是长角，它有 CDK4 的基因突变，它对化疗的就是有抗药性。好，所以这时候呢，你看就是难怪他花了钱做了标靶治疗，也是没有太大的效果。那原来怎么办？原来有讲 CDK4 的基因突变，我们就给他用 CDK4 的抑制剂。所以如果我们在原来的化疗的基础之下改掉，不要再用那个抗血管新生，改刚才讲的口服的这个细胞增生的周期抑制 CDK4 的抑制剂，这时候呢肿瘤可能就开始缩小。你看一个礼拜，这在治疗之前一个礼拜有明显的减少，有没有效果？本来是完全没效的，接下来继续打，继续用，边打药边每天吃药，吃了以后细胞数目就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你看两个月后肿瘤也是更明显的缩小，继续看肾小断层看起来也是明显的缩小，那再继续吃，好，就越来越小。 好，所以你看这是两个月后八月到十月又继续的缩小。所以看得出来说这个基因的突变是因为化疗产生了一个后天性的一个基因突变。如果你用这个基因后天性的基因突变，你找到一个后天性基因突变可以用的标靶治疗药物，基本上可以让它化疗的成绩会比较好。另外呢，如果你已经做过标准的治疗，比如说你本来就喝吐，你本来是荷尔蒙受体阳性的乳癌，你做了荷尔蒙治疗，又做了化疗，又做了放射线治疗，其实你的治疗成绩其实都不如医生的预期。奇怪，你明明就是荷尔蒙受体阳性的病人，别人怎么用？别人最少用14个月会没效，你怎么一个月就没效？你就可能要再去做基因分析，搞不好你的这个荷尔蒙受体阳性的变化不是那么单纯的，可能是一些有一些不预期的一些基因变化的结果，这时候就可以考虑做基因检测。另外呢，有一些罕见的乳癌，比如说一些乳癌很罕见，你这个时候就可以考虑做基因的分析，因为这种罕见乳癌的东西一定有一些特别的基因的分析的特别的基因的突变。重点是这些罕见乳癌的治疗资讯实在太少，如果你还有基因之分析的报告的资讯，可以帮助医生找到更多可行的治疗方式。另外呢，有些情况下是你可能要用一些新药，可是这些新药或者是这些新药不用，还目前发展在别种癌症，可是不还没有在你这种癌症当中有一些讯息，有一些成绩。怎么说呢？比如说每个那32岁的乳癌的病人，他的姐姐今年2月份死在乳癌，他的姐姐去做基因分析，跟这个安吉丽娜，人不是安吉丽娜裘，人没有长得像安吉丽娜裘丽这么漂亮，但是呢基因跟安吉丽娜裘丽一样有 BRCA 的基因突变。这时候他就是这个 BRCA 是一种遗传的乳癌基因，想当然了，姐姐有遗传的基因，妹妹有没有可能也有？也有。结果呢，妹妹今年就得到了乳癌，得到了乳癌。这时候呢，得到乳癌怎么办？就建议她做基因的分析。结果分析的结果出来了，确实跟姐姐一样有 BRCA 的基因突变。然而 BRCA 的基因突变在乳癌过去只知道说要打化学治疗，也没有特别的标靶药。但是在卵巢癌当中不一样，卵巢癌已经有 BRCA 基因的突变的标靶药物，所以这时候她就用卵巢癌的化疗药加上卵巢癌的标靶药，后来肿瘤就控制下来。最后，如果你的乳癌希望知道说你到底适不适合用这个最新最夯的免疫治疗，你也可以靠基因分析看看你的肿瘤基因的突变到底是不是属于负荷量高的。负荷量越高的病人，基本上免疫治疗的可行性就比较高，因为免疫治疗实在太贵了，一个月20-30万，基因检测可能只要15万就可以搞定了。所以有时候要花大钱之前先做基因检测，看看自己适不适合用免疫治疗，其实是可以考虑。